趣的动画配合讲解，吸引学生的目光，也从中传达不珍惜资源的后果。如果地球生病了的话，人类就不可以住了。特别是国土老老不是呢。马波慈义志工与拉美市市议会合作，到西加莫16所公立中小学，让孩子了解资源分类对环境的重要性。Saya rasa murid-murid yang sedar akan melakukan yang lebih, yang tak sedar akan mula melakukan kita semula. 因为如果做环保的话，我们要从孩子开始。如果孩子的话，他们吸收力也强，也可以由他们来带动父母们。透过宣导，小朋友学会如何从生活中的小举动做出改变。不要保利龙，出门要随手关完电，不要用太多塑料袋。我知道，不要浪费电。环保教育从小扎根，不单要留给孩子一个干净的地球，更要教会孩子珍惜大地之母。大新闻徐伟婷、江妙珍、苏欣怡，马来西亚西加莫报道。